一个简单的方法就是用一个 SP01 电，那前面的话 button 是 set on click listener 嘛，不过、哦、在 spinner 的这个名称上面不太一样，它叫 on item select， 特别重要，这个非常重要， on item select 这个名称、哦、千万不要选错，因为选错的话你这个点选的时候的事件就会产生错误、哦、那再来的话呢，当我建了这个事件之后的话，后面都一样， new 后面就是点选的那个元件名称，就是 spinner 嘛。那刚刚是用 radio button 的，现在就变成 spinner 电，然后就把什么 set 后面这一串有没有把它 copy 贴过来，有没有点贴过来，然后一个小刮弧大刮弧，有没有大刮弧，再加一个后刮弧，一个分号，在新增位置做的方法，哎，这个底下这个方法就自动帮你做好了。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写什么 T01， 当我点的其中一个项目，那我怎么知道他点了哪一个项目呢？通常、哦、如果你看到传入的引数里面它的形态是 INT 的话，表示这个是选的第几个，也就是说呢、哦、你选的它会传过来一个 ARG2、哦、里面的话实际上就告诉你它点了哪一个，那 INT0 的话表示选的第一个就篮球，选的第二个就一，以此类推。那我们如果知道他选的第几个，那我怎么去把那个项目抓出来呢？啊，其实有几个方法，你可以透过这个 INT 去抓，或者是说呢，你可以 set test 里面最喜欢的球运动是，你可以用 SP01 里面有没有 get 用取得什么 select item， 那 select item 的部分的话，后面再把它转成字串，这样的话呢，它就会把我们选的放在 test view 里面。OK， 好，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一下。基本上就是、哦、特别重要这个地方 string array 里面、哦、那建的方法就是特别注意做出来的 add 的时候、哦、这边有一个什么呢 string array， 不要选错了、哦、那选完之后的话呢、你就是 在这个名称给它一个假设这样、哦、OK、哦、那底下的话再加一个 add item 一个，有没有？那 item 一就是直接放什么篮球， item 二足球棒球其他，类似像这样的、哦啊、你当然将来可以自己再改其他名称都没问题。OK， 那这把它 remove 掉好了。OK， 那你可以切到那个 XML 里面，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string array。啊，如果说哈、哦，你这个一直都有问题的话，我把它放在云端上嘛，哈、哦，你云端上面你把它重整一下。我刚刚有把那个 source 放上来了，在这里程式嘛。OK， 你可以看一下哈、哦。那我有时候、哦、那个 Google 云端哦，你贴上去哦，它没有马上哈、哦，哦出来了，有没有 ？OK， 你建议是把它开启。然后里面的话自己再斟酌了，我最好是自己重做一遍。好，那做完之后的话，这个顺有了之后要跟你画面上面那个 spinner 连串联，对不对？记得选它，在底下会有个 prompt， 有没有 prompt 部分的话呢，你再去打上你的那个标题名称，就是将来跳出来那个名称，然后 entry 时的话点这边一下，有没有？这边可以怎么样打一个那个 boss， 这边有个选，记得、哦、选这里有个 array 里面的话就有一个 boss、哦、特别重要，不要选错了、哦、我给它确定，确定之后的话呢，那将来清单就秀出来了。好，我们来试一下，基本上如果做完的话类似像这样子，最喜欢的球类运动点下去，它会自动去什么呢，把那个 entries 抓出来，不过我上面 prompt 没有给，有没有？所以你会发现、哦、如果你 prompt、哦、那个地方没有给的话，它这地方就会空白，有没有啊？如果你 prompt 给的话，上面就会出现最喜欢的球类运动。OK。